Hello Hello， 终于忙完直播了。这两天大家应该也陆陆续续收到直播的衣服了吧？然后我就让同事帮我收集了一些姐妹们反馈过来的问题。那今天这条视频呢，就是给大家做一个总的解答。首先，非常感谢姐妹们的支持，因为我们的原创服装品牌生女上线也快一年的时间了。说实话，做自己的服装品牌压力确实非常非常大。今天我还在跟做服装的朋友在聊，他们说服装这个赛道实在太卷了，为什么我还想去做？我想说这是我喜欢的事情，并且我觉得我有能力可以把这个品牌运营好，所以才促使我开始这件事情。那也是因为姐妹们的信任和支持，给了我非常大的动力，也让我更有信心去做好这个品牌。那我们就先来看看姐妹们都反馈了些什么问题吧。第一个问题，有没有小个子可以穿的款？我发现了，我的粉丝姐妹从150到175全都有，真的跨度特别的大。所以我们在设计款式的时候呢，根据版型的不同，比较适合小个子穿的款呢，我们会多开一个 XS 的码。大家打个详情页就可以看得到，这个地方有一个身高160以下，这个就是专属于小个子的，它长度会比较短一点。大家不用太担心这个长度问题啊，因为我们公司是有152的同事，每次产品上线之前，我会让大家都试穿一下，只要你的胸腰臀是可以穿的，那这个长度小个子也是可以驾驭的哦。第二个问题，体重大但个子小又想穿我们家衣服怎么办？其实女生身材确实差异比较大，我们的每个款式都会考虑包容度的问题。你们就会发现了，我们有很多宽松款或松紧腰头的裤子，那这种宽松款呢，从我这种80斤到140斤都是 OK 的。那如果你还是觉得这个长度比较长一点，就可以送到当地的裁缝店稍微裁剪一点点边就好了，因为我们大部分的裙子和裤子都是做了剪裁并且版型设计。第三个问题，关于洗涤方法，这个问题也是姐妹们询问比较多的。其实我们在发货的时候会随包裹放一张洗涤的说明书，而且每个详情页都会写上具体的洗涤方法，大家平时都可以留意一下。比如说大家很担心的缩水问题啊，其实衣服的布料在生产之前是一定会经过水洗浴缩水的，像亚麻、纯棉、羊毛这类天然的面料，本身它缩水率会高于其他的面料，可能到你们手上第一次洗涤的时候还会有轻微的缩水。那这种时候建议你们是用洗衣机自带的羊毛或真丝这类专业的模式来清洗烘干，如果你们是手洗的话，建议是带水来晾干，用衣服自身重量来拉伸长度，如果有条件的话还可以用高温熨烫来拉伸，衣服平整了自然就恢复如新了。另外就夏天的衣服都比较轻薄，比如说像天丝这一类，因为它不会像户外款那么硬挺耐造，为了防止钩丝一定要放进洗衣袋里面来洗，而且要避免跟内衣或牛仔裤这一类有金属硬物的衣服缠绕导致钩坏。还有关于掉色的问题，因为我们有一些衣服的面料是用的植物活性染料来染色的，比如说我们那件提花衬衫就是。植物染色的优点就是温和环保，但它缺点呢就是不能用浓度大的强碱性的洗涤剂，比如说消毒液、衣领镜、彩漂水、漂白水都是要避免的。还有浅色衣物千万不要放到太阳底下大暴晒，这样很容易发黄啊。所以在衣服的保养和洗涤上面稍微注意一点点，这样衣服就可以穿更久啊。那最后就是关于我直播时间的问题了，我发现了很多姐妹都是偶然间刷到我直播的。其实我每次直播之前都会发一个预告的图文或者视频，大家可以点点关注嘛，加一下我们主页的抖音粉丝群，这样每次直播都会提前通知到大家，就再也不会错过了。而且大家收到衣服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发在群里面，我看到都会及时回复大家的。而且对于我们这种新成立的品牌，真的非常需要大家的建议和反馈哦。以后我也会保证视频更新量的情况下，尽量每周给大家直播一次，让大家都能穿上新衣服。也很感谢大家今天听我啰啰嗦嗦聊了这么长的时间，如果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都可以发在我这条视频下面，那我们就下次直播见咯。